Yes, Puma。我觉得我昨天情绪上来，很多话没有好好说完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一瞬间什么都没有了。我睡醒后也整理好思绪，我不想后悔，我只想要把我的所有心意跟想法告诉你。当我在认识你的第一天起，你就告诉我你单身的这一年，暧昧的对象时间都很短，我心里也一直有底，觉得可能我也会成为其中一个吧，你的过客。我一开始也没有抱着很大的期望去看待这段感情，也从来不要求你给我希望跟承诺，只要你能对我坦诚就好了，这是我唯一想要的。这几天跟你闹脾气，是我自己没有调整好，把你看得越来越重要，却想把你限制住。希望你能多注意我一些，多关注我一些，但我的方法也是不对的。我知道给你压力了，这个是我的问题，不是你的错。但有些事情我想我一定要说，我知道你心态还没有调整，可能还在爱玩，但我想要继续在你身边。我好不容易遇到一个可以跟我疯说说亮话，又可以安安静静的就躺在彼此的身边，这对我来说好幸福。我想要的从不是你要为我收心，你当然可以去多看看，你才几岁，你本该就是要玩的年纪，但你要知道可以不说爱我，我也一样会在你身边。我也不需要你把握你一定能爱我，一定能陪我到最后，我只想要我不会后悔。我现在只想要你在我身边，其他人我都不在乎。现阶段你已经是我生活里的一部分，所以不要说有更好的朋友，有你就是最好的了。我觉得我已经当过自己了，有时候口还想要逗你，让你更在乎我，这种方法对你来说不像是一种伤害，想要跟你说声抱歉。虽然我不会真的去做，但在无形中肯定也让你没有安全感。所以如果还有机会，我想要让你看看在过去投入两年时间追逐爱情之乐的我。讲了那么多，重点是我不想绑住你，我想陪你走。我希望你可以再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陪你到去台中。到时候也许你也改变对我的看法，有时候的不理性基于太在乎。我想陪着你，我很坚持，也想要做到，也只想要这样对你。